现在请揭晓第一个项目的具体内容。应该是拔河什么之类的吧？拔河就是吓人啊！你吓我呀2、1。琼州海峡接力赛，海峡接力赛，脑瓜都懵了吧？啊，要跑吗？海峡接力赛，啥意思啊？我们刚起床，不应该来点舒适的活动吗？怎么个接力法？我们面前的琼州海峡是连接内地与海南、衔接粤港澳大湾区、辐射北部湾的黄金水道与战略咽喉，坐拥得天独厚的海洋资源和丰富的海洋生态，是人流、物流、资金流高效互通的核心通道。连接粤港澳，海峡对面是广东的徐闻，那里是中国大陆的最南端。稍后我们将乘坐游船出发，到达接力赛的起点，通过水上接力的方式，最终返回海南临高角。全长大约10公里。啊，10公里？还是水上接力？游泳，我们要游回来吗？保不齐呀！明天见。我们先出海，然后游回来。对，再回来。中午饭可以少订几份。这次接力赛一共分为7棒，我们为你们准备了不同的接力方式。目前第1棒、第2棒、第3棒和第7棒的接力方式已经确定，每完成1棒都可以获得对应的分数5分。香蕉船应该很刺激，应该会弹。这个行，这个可以，这个我也想玩。这个我也可以，香蕉船我也可以。而2队的第4棒、第5棒、第6棒的接力方式和对应的分值将通过一个任务来决出，获胜的团队可以获得优先选择权。什么？还有盲盒？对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一个破冰任务，应该大家都玩过，是你们很熟悉的几个人来了。我刚刚想说，不会是几个人来的吧？哪一队先错了2次，那么这一队就输了，对方队可以获得选择权。 OK， 那就从程程开始。来啊！一个人来的，等一下， 2个人来的，我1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。哦，还要有门。还要有门。啊，我们14个人是一起的。有些话要早点说，知道吧？我一个人来的。等一下，手势要这样举起来。你早点说呀！你不听啊2次，2次。就是像海带一样这样飘起来。好，来，请问还有吗？不会要什么在干嘛了吧？没了。我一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。错了。孙亚轩，卧底任务。我的。今儿我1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5个人来的，4个人来的。等一下，不对，沙哥有问题，沙哥听累了，慢了。沙哥多大年纪？这不是年不年龄的事儿。这不年不年纪的问题。你们要不要给他们一次机会？不要，以后站起来按我节奏啊。我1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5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，我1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。啊？几个人啊？5个人啊！他们说3个人，你们说了3个人，我们3个人来的。打那么大声干嘛？我大声一点不就行了吗？第1局蓝队率先错2次，所以黄队可以优先选择第4棒，一个5分的接力项目，一个10分，要选择哪一个？我们拿10分的吧。10分。先为大家公布5分的项目是水上自行车。这还简单一点。这个还行，我感觉这个我可以。黄队，你们选择的10分项目是香蕉船。游泳。Oh my god！ 哦，爱看。
4棒两队的距离都是500米。 500米，这节目还录吗？后面？刚刚谁选的？谁游啊？我游不动啊。你不是天天游泳吗？我不会啊，我不会啊，对呀，你们上课吗？你在学校说上课。我不会，我不展现，我不展现。接下来要选择的是第5棒。还是程程吧，来。我一个人来的2个人来的3个人来了，我们4个人来的我们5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了，我们3个人来的哎，我们3个人来的屁股有虫，没有，张哥确实上起来捂了一下屁股，他屁股确实被屁股有点痒。对，队员懂的都懂。都懂。队员，你这个心意我们收下了啊。我一个人来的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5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哎，张真源，我们4个人来的。发力了，开始。张真源，张真源，张真源，懂的都懂啊，懂的都懂。这一轮是黄队率先错2次，请蓝队优先选择第5棒，5分或者10分。 5分，选5分吧。不，这个10分，这次得10分了，10分就是游泳。不是，不一定，这次10分可能不一样。要是10分，我不游啊。你不游，等一会儿，别选，万一是游泳，咱已经落后5分了，不怕这5分。你再落后5分就落后10分了。好，10分，听郑恺的10分，10分，10分，10分。价值10分的项目是海上帆船，3000米多少米，3000米。 ？3000米。 3000米，黄队5分的项目是卡丁船，3000米，可以自己开是吧？就像在海上开卡丁车一样，是有电的那种吗？就是自动的啊。你都知道我的卡丁车技术啊，兄弟。这个我有证，不用有证了，不用有证，不用有证，不用。你游泳去，你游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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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不游泳。我感觉很好玩，我也觉得很适合我们。你不听话，你们。你那3000米帆船让人卡丁船得溜烟儿都没了，给甩了。接下来要选择第6棒，今儿我1人来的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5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2人来的， 1个人来的，我1个人，2人来了，我1个人，2人来了。哎，沙哥怎么1个人来的？你把沙哥给晃了。我1个人来的，我们2个人来的，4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们5个人来的，4个人来的。张真源，张真源，你在这个地方坐3次了。你这身份已经坐实了，我跟你说。你干嘛，张真源？刚睡醒，没有状态。昨天晚上跟你们开完会，又跟我们开了个会。双面间谍。张真源去游泳，不管了。张真源游泳绝对有在，绝对是游泳。我不会再错了，我不会再错。将功赎罪一下。我们下个谁再错谁就游泳。 OK， 谁再错谁游泳，可以，谁错谁游泳。谁再错谁游泳啊！3、2、1，我1个人来的。我们2个人来的，我们3个人来的，我们4个人来的，我5个人来的，我1个人来的，游泳，我1个人来的，游泳。这次是黄队率先错2次，请蓝队选择5分或10分的项目。 5分，别选5分，肯定最后一轮了有反转。 5分，我们的帆船也不要了，5分。确定吗？确定。 5分的项目是动力浮板，距离是500米。可以。这10分的有点不对劲了。而10分的项目是游泳。我游一个了，兄弟们，真不会游泳啊！我都不会游，我游不动啊。我游泳会游很久。游泳的距离也是500米。可以选10分的。你知道在这一群人里面挑2个游泳多难吗？你们游泳不是很厉害吗？谁游泳厉害了？我们7个旱鸭子。啥呀？你们7个人都不会游泳啊？对，昨天晚上还练游泳了，对不对？昨天我好像看
丁晨曦发条微博说游完泳回来看张震源来着。必须去了，丁哥，该你了。金哥，热搜都上了。哎，这样，现在我们不参与了，你们自己玩一把，谁在错谁在游。石头剪刀布啊！我已经游一个了，兄弟。对他游一个。对，来，石头剪刀布，快！输的来，输的来。石头剪刀布，布。哎， ，yes， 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哇！石头布，石头布，真是小丁，是你啊！真是小丁。昨天就已经加油，丁哥，加油！奠定你今天的优势喽。我的病昨天就已经定好了。目前两队的接力方式都已经确定。那这样吧，我为大家扛大旗，我是香蕉船加动力扶板。不行不行，你最轻松的得给我跟梦姐。我们马上就要乘船前往接力赛的起点。杨浦海事局也特别提醒大家，水上出行请务必全程规范穿戴救生衣。同时，为了让大家更好地完成海上接力赛，我们也为两队安排了专业的教练，为大家做好赛前培训和各项准备工作。第一项的话就是我们救生衣，如果公开水域的话呢，我们这个保命啊，所以我们系好。每个救生衣里面有一个哨子，大家可以吹哨啊。然后我们类似于全眼朝前，这样转过来。你划哪边蹬哪边，还没有往前伸一蹬。此外，我们也配备了安全保障团队，为大家保驾护航，确保比赛顺利进行。不定时的在周边的水域进行这个安全播报。应急救援队的话也是全程跟着。对对，做一个安全检查，各种设备检查。救生消防设备要保持随时。加油加油！没错，这是我一个人的机位。看看这水，多么的清澈；再看看这前面的一群团队，多么的庞大；再看看这人，比水还清澈。宋海轩，你是不是没睡醒？能做到吗 ？Let's go！ 冲啊！我还在扇扇子，为什么？这么大风我还扇扇子？哇，好爽！真是 running man 啊！你信不信我一脚给你踹下去？啊，真的？哎呀 Let's go Let's go！ 哇哦！一望无际的大海。琼州海峡接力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大家可以先来排兵布阵，分配每个棒次出战的成员。单人桨板感觉很累啊！哎，我不是第一个啊！你不是单人桨板吗？我跟张元去双人桨板。把那个单人桨板交给我。好，我去香蕉船。你跟他去香蕉船吧。好。单人皮划艇宋海轩是吧？嗯。然后我来玩卡丁船，完事儿了。游泳的人脸上是没有笑容。累吗？这俩？你坐在说废话。我怕你们万一累完还要累一轮。每一次都是新的经历。一把骨头了，还是能游个500米的。我划一次能游1米吗？能。那就划500次 ，OK。那香蕉船会被甩出去吗？不会，完全确定哈？那我跟梦姐还是去香蕉船吧。我皮划艇呗。那这样吧，我为大家扛大旗，我动力扶板。可以，我可以划船，我也可以划船。咱俩干一个这个呗。可以啊，可以吧？我反正能干一个，我要划了这个自行车。那你自行车吧，我感觉没人想骑自行车。你是老登嘛？还得你蹬，你在岸上你就老蹬，你在海里你也得。我也得蹬，我不蹬谁蹬？海南人，你的养老院我给你联系好了，沙哥。那帆船呢？帆船还是凯着呗。我感觉这个能轻松点。哪个？
哪个清风？这个清风。对呀，我当时就觉得，因为有他俩人儿，对，你就在后面别发力就行。这个有点孤独。那我这动力海狗才孤独呢。我不孤独啊，一个人蹬。那你连着2把，我也可以这样，给凯凯留一个，这个行不行？因为皮划艇不累嘛。可以啊，累不累？累换，累换，梦吉，梦吉。可以可以可以。那我就有2个。程程可以，程程什么？有你凯哥，你怕啥？你做完这个，免费让你做个香蕉船，行不行？这个我也想弄怎么办？这你也可以接着玩吧。可以，然后免费再来个帆船。这样没关系，我都可以为团队付出的。这样全我来吧。你们就在这坐会儿，我去一回。行，你这样，你来这几个，我们6个做个香蕉船，陪你。范丞丞，这一期就打破观众对你的刻板印象，这一季你就站起来。没问题。行了，交卷了啊。我们真的要开到10公里之外去啊！来，真的呀？回不去了，一会儿。 10公里这么远吗？我也感觉10公里这么远吗？对呀。我没想到他们奔跑吧 keep running 是真的 keep 啊，兄弟。这么 run 吗？有感觉吗？有感觉。好吓人啊！突然觉得我之前读的那些东西有点 easy 了，兄弟。没事，可以的，我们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加油！ Hello， 加油！时代少年团，游泳在一起，游泳在一起。他们嘲讽我们，游泳就不了。琼州海峡接力赛马上开始，请第1棒成员就位。今年10公里，今天我们要完成不可能吗？云瑞，国家2级运动员，加油！ Yes sir！ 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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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奔跑吧，兄弟！华夏海口，天下我有！来吧，小贺，下水！加油！兄弟，加油，兄弟！加油！时代少年团，遨游四海4蛟龙。直接下去了，多少米？1000米。他们在哪里啊？他们第1棒是谁啊？你管他们谁呢？他们谁也可干不过你呀！你这点自信还没有？沙哥对我这么有自信吗？对呀，他们爱谁谁，知道不？爱谁谁。加油，小贺！兄弟们，我只能说，平静的大海培养不出优秀的水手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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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滑了吗1000米啊，小贺，1000米，去吧。哎，我可以啊。不用。哎，有点 easy 啊。哎，有点意思。哎，往下有，直下是吧？尽量靠着板边。怎么不动啊？我踩着呢。哦，你踩着。对，我让你找一下感觉。好，可以了。你眼睛这样看着你的方向，对，下手伸直。走了走了，好，加油！加油，小林！加油，小沃！哇，什么都没有啊！这个摔了就摔了，摔了还要自己爬上去。他们那边也开始了。这个是你的引导船，就跟着他走。他们还要并肩一块儿出发。加油！加油，小林！加油！加油，小贺儿3、2、1，开始！好，开始了吗 ！Let's go！ 走了走了。加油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小贺儿的那种个人魅力顿时加深了。我感觉我这个，我很有天赋啊。越放松越好，越放松越好，别着急。
哎，我发现不用换边，好快呀，很快呀，越放松越好。好快。他怎么这么快啊？赫尔，你别走他那个浪后边，那我去哪儿？你往左边滑。没毛病。小赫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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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能行！小赫，加油！小赫，加油！好了，我们该玩自己的，玩自己的。能行！小赫，加油！小赫，加油！你能行！小赫，他们录的什么小贺加油？你小林加油，你也录一个，反复用。小林，称霸武林。不是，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我看放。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你快关了吧，感觉你马上要卖东西了。加油，任你畅游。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你快关了吧，你这2块8块都让你给骗出来了。哇，好像回收的。真的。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小林加油，任你畅游。来，3、2、1，何俊霖，你最行，单挑对面随便赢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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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腿闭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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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腿闭上。何俊霖，你最行，单挑对面随便赢。把腿闭上，把腿闭上，让你管，让你管，把腿闭上，让你管，让你管，让你管，他们喊的啥呀？但是好燃。他怎么这么快？小林已经换了个姿势了，他跪姿了吧？他已经跪下来了。跪着坐着很累。对，我跟他说跪。最后多少？还有100米。来了，我爆发了，我得给他们开个好头。最后100米。喂，这我第一次滑江呢，滑得这么卖力。虽然没有在比速度，但是总有一种在竞赛的感觉。25米，我跟你拼了！最后加速了，走，冲线，冲线。小林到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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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到了吗？哇！耶！哎呦！哇！耶！哎！哇！耶！是我跟李耀文是吧？到我俩了，快！他坐前面，我坐后面。咱不会翻吧？走吧，出发吧。好，来3、2、1，右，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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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Let's go。OK。往右来，右 OK。右来，再一次。
往哪边啊？来，走，再走，有点歪了。哇，好快啊这个。 OK， 左，然后右，左，右，左。我跟着你节奏。哎呀，转多了。咱们怎么不往左边走？走 S 的怎么？啊，不用太使劲，不用太使劲。海哥，程程，跟着我们啊！做不到。他俩怎么现在真的是蛇形走位？你发现了吗？跟着他，你得跟着他，你这样歪了啊。左边多来几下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往左滑，对。右，没事，我感觉是头有点歪。没关系，就左右，左，右，对，左，右，左，很好，左右很好，姿态很好，对，右很好，左，右，别关，没关系，就左右。咱们这组主打就是一个，反正我就滑吧，你就看能去哪儿吧。那首歌怎么唱来着？再见了妈妈，今晚我就要远航。再见了妈妈，今晚我就你俩再滑就去找他俩了，很难啊。但是那个真源他们就很稳定。右，左，右，左，右，又歪了。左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太棒了！两个人的这个手摆的要一致，贴着船壁滑好像还是。加油，宝贝儿们！快滑了回来，我们菜都给你们备好了，加油！圆圆文文随便得分，圆圆文文随便得分。我知道了，耀文。你就尽全力滑就行。左，我能把方向控回来。右，左。我反超了！反超了！冲！哎，超越他们了，太棒了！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在那儿滑着感觉没事儿，但你看到他在你旁边也在滑的时候，你就觉得有事儿了。很紧张吗？还是很紧张。虽然没有比赛，但你想超越他。左，右，左，右，左。我再控一下方向。右，左，右，左，右。多一点 ，OK， 好，正常，左右。列车。下一个是香蕉船。香蕉船。走，我接你们。咋的？你也想去啊？能坐那么多人呢？哎，坐3个，坐4个可以吗？来呀，凯哥再上一个。小林，能拿动吗？坐我后面。你们4个人来的，3个最好。没事，你们去吧，4个人我估计拉不动了。走吧。走了，出发了。拜拜。拜拜。哇！炸！这多舒服呀，这样。我的天哪！这个，哇！太慢了吧，这也。快一点！哇！这是奖励吧？我也觉得。福利。下来泡脚的，但是还蛮凉快的。对，这个才是应该玩的。对啊。这太好玩了。这需要抓什么？根本不需要抓。你慢点。这要抓啥？啊，是谁呀？
哎，你是不是要游泳了？你是不是要游泳了？完了！这需要抓啥？不需要抓。他们的船翻了！哎啊，翻了啊！翻了！谁翻了？我们翻了。啊，我们翻了！ Oh no！ 是他们游泳了，是他们游泳了。本来以为他俩这啥事儿没有，他俩还掉河里了。你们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就想凉快凉快，加点物料。被我拌成是捣乱的，露个大牙。太咸了，我从来没有喝过这么咸的水。我们为什么会摔了？我们仨都靠一边说话。哎呦喂，我墨镜已经没了。我墨镜也没了，我帽子也没了，哦，我还墨镜。哎呦我的妈，我 GoPro 都丢了。怎么回事啊？翻了！哎，空找重心，空找重心，不要说话了。我的天哪！我的天哪！哇！哎，等一下，差一点屁股湿了，差点翻了。别慌，别慌，哥们儿，稳住，稳住。好了。怎么这么大的泡？有没有人可以给我一张纸？我想擤鼻涕。谁刚才冒了一大鼻涕泡？我。咱们是怎么就翻了？你俩太轻了。我怀疑就是你太沉了，赖你，就赖大的太重了。都赖。咱们俩千挑万挑的一个翻了。我大鼻涕也出来了，他还没出来。这需要抓啥？不需要抓。回去了。不是。怎么人没了？你们这怎么香蕉船还带丢人的呢？他怎么掉下去的？他怎么掉下去的？不是。白鹿都不敢起来了。什么动作？香蕉船，咱们仨的噩梦。真的是噩梦。哇！脚，哇，脚都踩不稳了。哇！到了。该翔哥游泳了。哇！你们身上不黏吗？加油！加油，浩翔！加油，翔哥！哎呀！哎我！重心！到喽！哎呦喂！哎，我的天哪！回来了，我游过去，我游过去。游过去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下一个该谁了？沙哥。
来吧，我也出发。我怎么上去？ Let's go！ 别下了吗？啊！加油！加油，翔哥，我与你同在。来喽，翔哥，加油！开始了，开始了！啊！好帅！哦呦，哦！翔哥慢一点，你先保留一下体力。啊，游泳了，哇！谁是那7位勇士中的1位？慢一点儿，慢一点儿，长线。哇，勇士，自由泳，哇，海域自由泳，你敢想象500米？哇，感觉还是游了一段距离。我也游了一段，从那边游过来。累吗？啊，不对话了。我感觉杨翔游泳没动啊，这个浪弄的。动了。这太难了，都没动。他抵不过这个浪，你知道吗？好心酸呀，翔哥，好心疼啊，看着。真不动啊，是一点都没动。换姿势了，你看，这太难了。加油，翔哥！他在想怎么游，游不动，主要是。哇，感觉没有在动啊，就是不动，因为它有洋流。翔哥，加油！游不动走。虽然你现在一点都没动，不用勉强啊。我想真心怎么劝这种？慢慢来，慢慢来，只能这么说。慢慢来吧，慢慢来。别急，别急，慢慢来。身体第一位。加油！加油，翔哥！真的游不动。翔哥已经累了，休息一下。这太难了，这真难，很难游，因为旁边全是乱波。现在有多少米了？现在有200米了是吧？这么远，给他说400米了，给他说还有25米，200多米了。不会鼓励人站这还行吗？还行吗？再重的，再重的，加油加油！翔哥，游不动游250，我下来再帮你游250。太累了，我说实话太累了。这个游50米是我们刚才所有的消耗。是的，是的。拐啊！拐！你去哪儿啊？大哥，你往那边，你别往广东走啊！你别往广东方向走啊！知道你要去进组了。我知道，我往这边拐呢，可是他不往那边走啊！你看我这个，哎，都已经掰成啥样了？那你再快一点！放松，放松，放松！再快点！放松，放松！用力踩，用力踩！享受大海。那个也难，我说实话，这个也不好弄，但是怎么都没有那个游泳难。哎，动了，加油！加油，翔哥！要是我就仰泳，真的。他已经各种泳姿都试过了。试过了，对。 OK 吗 ？OK， 不行的说。哎，杨翔能行，对。翔哥。 加
到了！哇，他500米都完成了，厉害厉害厉害！没有放弃哎，值得鼓掌，值得鼓掌，这个太厉害了。哎，休息一下吧。对的，好背。哇！加油加油加油！辛苦了。没有。谢谢。不错。咋样？好玩吗？丁哥，我给你个经验，怎么说？你不要逆着那个流来游，不然真的游不动。OK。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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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沙哥呢？怎么样？我还有100米，还有13米，100，还有100米，哇，游的比蹬的都快。注意看，我们在海上发现了一只罕见的骑自行车的树懒闪电鲨。这只树懒骑的车永远不会翻，因为翻车需要速度，而它没有速度，它只会孤勇。老沙，你快点吧！到了到了！我天，太累了，这个腿儿都抖了。他们可能还觉得我多容易呢。沙哥，累不累？你们是不是觉得这最轻松？啊，哇，老累了。你看起来也挺轻松的，我们不太相信。这个老难了。快来吧，帆船。翔哥，下一个还是杨翔，还是杨翔砍一砍。你就刹车，就松开油门，它就停了。好嘞。左手拿着你的舵，好，用你的右手拿着你的帆。 OK。选好方向以后就可以走了。好的。抬头挺胸 Let's go。哇，太酷了！哇，来了来了，翔哥玩就玩上了。很轻松哦。Yeah。翔哥，全速前进，加油！好爽。凯哥只是换了个地方晒而已。但是他更像一个游客。拉一点点，拉一点，拉了，很有天赋啊！去航海是很棒的船。不会，我下去之后就买了一艘船吧？那不是的，只是买2艘。买2艘干什么？要送给我的。学会了，很简单嘛。哇，我感觉我可以去环球旅行了。可以，准备吧。乘风破浪。我感觉我要入坑了。我开始享受这项运动了。非常棒啊！啊，结束了。啊，好吧。很棒，我爱上了这项运动。一位游泳健将回来了，太帅了！哇，太棒了，太累了，太累了。接受，不是你有这个你就不知道自己游了多远。然后别逆着这个流，别逆着流游是吧？真的会很难游，根本游不动。OK， 加油啊，范丞丞！加油，丁哥！加油！教练，他背上不能趴一个人吗？ Let's go！ 加油！棒棒的，丁哥！慢点，缓着一点，对。好玩。哈哈！有种无力感。啊！真的累。 丁哥，你换个方向游一下呢？你这样游得很慢，你往这边游一下，你顺着另外一个去游动一下。Let's go！ 加油！
太厉害了！丁哥现在还笑着呢。我们今天做的事儿以后都可以写在简历里。在海口的海里游泳，游过500米。主要你要往哪儿投啊？往奔跑吧节目组。你好悠闲呀！好像一只海狗。他们的船在哪儿啊？他们在那儿。加油！追上他们！追上他们！200米了，累了就说，快了，快了，你现在快400了，马上游到了，还有50米，棒棒的，丁哥！快！游到我们这儿。过来这儿，我们就结束这一趟。哇，丁哥游这么快！丁哥，好快，好快，他们。太棒了，丁哥好厉害，丁哥，你就是蛙神，丁哥。游完了。他们领先我们太多了吧？就算这个完赛成绩不在考量范围之内，我们还是会有点胜负欲的。去吧，小冲 ，Let's go！ 哇，交给你喽，亚璇收官之战。最后一棒接力，孩子，你可以的，加油！加油啊！我们去岸上等你。OK，Let's go。好累啊！黄色的浮漂是吧？对。累死了！怎么还有这么远啊？我在前进吗？为什么吹响了？我能不上去，我就一直爬过去。不可以。我在你们前面，我在你们前面。你的这个速度不可能在我们前面。这个没有那么……哎，他跑了。哎，谁正跑了？别跑了！当个飘色棍儿。我们拉你吧。逮我是吧？别逮着！哎呦喂！哎呦喂！陈哥，同场竞技。他们孙亚轩已经走了。去吧，陈哥追他。来吧。加油，陈哥！最后一棒接力，开始！成儿哥，对，一下来不着急，对了。电动小螺旋，陈哥这速度很快，陈哥追他，追上他，加油！追他！那谁啊？啥意思啊？走吧，我们准备走了。上岸等晨哥。陈哥，看到前面了吗？那个船就是另外一个队的，距离可能也就是个50米左右。等一下，我这有浪。
这真的是大水牛了。小轩成功快赶上你了，加油！真的假的？不用。加油！加油！快快快，吃我们的尾流！哇，好累啊！我天哪！保持住，保持住，一下下来，一下下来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追上他！累吗？好累啊！加油，我游泳都扛过来了，兄弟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也很累，好酸啊！背还是手臂？都酸。可以帮吗？这种？你身体旋转，转起来。对你这么转。加油，加油！哇，好累啊！哇，陈哥这么快啊！他已经反超了。陈哥怎么滑那么快啊？还有多远？就到沙滩上。我天哪！这应该是最累的一个吧？对，但是你是冲岸的一方，加油！哇，李晨，大海牛！哇！能不能停下？哎，就算这个完赛成绩不在考量范围之内，我们还是会有点胜负欲的。陈哥到了，快快快！冲刺！陈哥好快啊！好快啊！你比我们还快啊！皮划艇之王，封上！不愧是你，不愧是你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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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太快了！走！让！送下去！送下去！快回来！加油啊！到了！来！哇，太厉害了！太厉害了！恭喜两队顺利完成了这场特殊的海上接力赛。蓝队7磅的总分是40分，乘以你们的倍数12，最终是480分。黄队7磅总得分45分，乘以你们选择的倍数18，最终得分是810分。目前黄队暂时领先。